兄弟们，大家好！俗话说得好，是金子早晚会发光。咱们今天维修一台路虎2.7的柴油泵，车主大哥说了，修这台车已经把他的余额修得只剩7位数了。兄弟们，你说气不气人？气不气人？我就纳闷了，兄弟们，大哥你这是跟我哭穷讲价，还是想让我满头白发？大哥别生气啊，俺跟你开玩笑呢。好了，兄弟们不扯了，糖的别了，东北洗浴来一套。兄弟们，咱们最近就和这西门子的油泵油嘴合上了啊，好多车都是报0087油轨压力过低，或者0088油轨压力过高，总是出现这两个故障。路虎2.7、3.6都犯这种毛病，出现这两个故障码，要么行驶中熄火，要么行驶中加不上油。遇到这种情况，不要盲目的换油泵、换油嘴总成。记得找校长先给你检测一下，看看到底哪里出了问题。